听说昨天村里有人捡到10多斤干巴菌，心动，不如行动冲呀！菌中贵族干巴菌，哇，香气扑鼻，离老远就闻见了。这饼100多克，100多块钱，轻轻松松收入囊中。这笔颜色好鲜，看着就想一口咬上去。哇！这饼有点老了，但是肉很厚。转过身，旁边还有一饼，2个长得好像兄弟，天生一对。看这饼，生命力好强啊，长在树根上。干巴菌有着独特的香气，十分难找到，所以价格昂贵。天气恶劣，这2天干巴菌都被晒干了。这饼也是快晒干了，快跟我回家吧。直接被太阳烤干了，这颜色太百搭了，这饼藏的好严实，太百搭了。这小饼，哇，长在树根上，哇！一个菌窝，2饼发财了，哈哈！今天注定不平凡。哇，太安逸了吧！这里长了一小饼，长得好丑陋，快跟我回家吧。这饼藏得太严了，哇！这品质，爱了，太鲜了吧！这饼好小，但可以采了。哇，这饼长老了，一窝就采了一小堆，你们看发财了。5朵，哈哈。这里有2饼，虽然丑陋，但是它很昂贵。这饼香味十足，今天适合采摘。哇，又来一饼菌子，还是要在我的菌窝才有。这饼太好了，太百搭了。这饼，哇，长在草根上。今天捡到了干巴菌，仿佛梦一场，捡不完，根本捡不完。今天收获4、5斤，马马虎虎，拜拜，下期见。